这是你的女儿？嗯。哦。这两个打得很好，是吧？哦，哈哈 ，good idea。看一下。嗯。你小孩是哪一个？我们是帮朋友录的，帮他爸爸，我帮他录一下。OK, okay.。这个 resolution 多少？这个 resolution。这个它这个是 ADHD 这是最低的一个，这也是1080啊。1080哈。对，它有三个 mode, 这个是最、okay. 最比较差一点的。Okay. 这可以录到6个小时，最高的话只能录1个小时。六，这个还不错，这大概是一般私人用的里面算是顶尖的，有800多块，这算是比较合理的。对啊 ，pretty good。嗯。我也刚买，本来两个都老了，刚换了一个新的。不用停，加油，没问题啊。不要停，没问题，加油啊。我现在这个 iPhone 录的其实非常好。对呀、啊。那是，对，那你 transfer 到电脑上会不会比较麻烦呢？ transfer 到电脑不会。也不会吗？可以。啊、哦。这样，我那个，我有，我就是用 USB transfer 对不对？对，是。就是一个 MP4 的 file。OK, 就可以 upload 到 YouTube。对对。然后 YouTube 大家都好看。哦，这样子吗？我 search 一下，你有 upload 吗？ Yeah, 叫什么 username？ YouTube,、你可以找 ICC, 然后加上user 名字，player 名字，比如说Wendy, 加上 ICC, 对对。哇，这么好，回去我试试看，那我就不用录了嘛，看你的就好了。不过我只录一些 random 的，这样录一些。那很好啊，也是你只，还是你小孩呢？你小孩在打吗？没有，很好。差不多有1000个 video, 因为录了差不多2年多了。哇 ，YouTube 上有几个呢？YouTube 上2000个？没有，1000个。YouTube 上面有1000个？哇哇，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！我这个不录了，你看你看。我们现在讲话全部都被录下。没关系，我可以说坏话，他爸爸不懂中文。